拿艺人张栋梁有着超强的歌唱实力，曾推出不少热门的歌曲。暌违多年推出新作品的他，近日飞往台湾宣传，也借此机会与老友叙旧。继和蔡明佑、梁静茹等人见面后，日前他晒出多张与王心凌的合照，让不少网友激动不已。照片中两人双颊通红，似乎是喝了点酒，亲密的靠在一起，对着镜头露出灿烂笑容。当年两人一同出演过台剧《微笑 Pasta》，成为荧幕情侣组合，深受观众们的喜爱。合照一曝光，瞬间掀起大批网友的回忆杀，纷纷涌入点赞留言。王心凌则写下歌词：“笑一笑，没什么事情过不了。”让网友直呼青春回来了，引来不少人留言敲碗，希望两人能合作推出歌曲。Bye.